陆兄啊，您是有所不知啊。通州办纱厂筹款一事何其艰难啊！你看眼下大部分款项没有着落，开车无望。不瞒陆兄说，心急如焚呐。还望陆兄以苏州办厂成功之经验，点拨小弟一二。哎呀，何谈经验呐？苏京苏伦二纱厂虽也开车，只算是有个交代罢了。我与你一样，本业不在此，只是受了张之洞所托，不得不尽心竭力。要说到前期筹款之难，我与你同病相怜呢。哦，愿闻其详，愿闻其详。当初朝廷为了甲午之战，从苏州五府数10家典当行借用白银本息54万两，到了要清还的时候，正好成全了纱厂的启动。哎，陆兄啊，这笔钱来得倒甚是时候啊。那您是怎么说服那些典当行的呢？哎呦，哪有说服啊？这笔钱就算他们入股纱厂，但是苏州商务局又坚持纱厂官办，这点上啊，恐怕舍本。哎呦，天天来跟我讨说法，为兄我真是焦头烂额，哎呦，各种滋味啊，不堪回首，不堪回首啊！感同身受，感同身受。来，陆兄，好，好，好。哎，小轩啊，哎，续水。哎，好嘞，先生。这最后啊，还是刘都县上书，朝廷作保，这才暂时安抚住众人。如今纱厂算是开撤，但还没有利润，加上商贾招募不足，建厂严重超支，先生，别好了。哎，好，这商人啊，股东，哎呦，繁言四起，为兄真是心力交瘁呀。不急不急，陆兄，好在现在纱厂已经办成，将来会越办越好啊！不急不急不急。哎呀，这好不好的呀，以后也跟我没什么关系了。哎，这是为何呀？趁着丁酉期满，朝廷召回，我便卸下了纱厂的差事。如今京伦二厂租给了苏州绅商祝成贵，我也是功成身退了。陆兄啊，可是京伦二厂已然办成，这就算是有所建树了。此时放弃，岂不可惜吗？我家家训，不为良相，则为良医，万没有从商这条路。若是我们状元都跑去经商，那天下的读书人日后该何去何从啊？陆兄，圣人有云：君子读书之目的，在于求道。季之兄所说的道是什么道？强国之道，就是我要追寻的道。豆豆，小高か西村宗兵衛でございます。現在上海宝石株式会社の社長でございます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三井物産山本長太郎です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お二方、担当直入に申します。石村主将、上海の綿紡績業についてどう思う？日清戦争以来、日本商人が上海での営業関係が改善されています。私の先生、所沢英二閣下のご方針にそれは、滑走連行の策を取るべき、
新国政府及び民間企業と積極的に連携し、欧米諸国に対抗すべきです。いい時を待って新国企業をヘッドし、帝国の新国における商業パンツを拡張する。弱の国には交渉なし。新国の商人には佳作の価値があるか。新国にも有識の市を存在します。例えば南東の条件だと。我々にご迷惑を、そして帝国の拡大に利用し得る新国人も全て見える。はい。是翁氏大人的手笔，明定国事诏颁布。看来皇上是下定决心要变法了。我不时考量，听闻二人曾在上海办强学会，季之兄也曾参与其中。陆兄，我与康良势群非党。强学会关闭以后，我一直在忙着筹办沙场一事，他们后来的计划与我毫无干系。陆兄说到变法嘛，您看现在，朝廷纷乱，清贵昏聩，恐难持久。翁氏夹在中间，怕是难做呀。怕只怕皇上变法心切，手段过于激烈，翁氏裹在其中，很难全身而退。来喝茶。好，给。你开什么玩笑？你让我去敲锣，你想都别想。你要是能招来10个工人，我就请你吃饭。小意思，哎，你等着。我们招女工，我们这边待遇很好，管吃管住的。不多不欠，还真是好。哎，真是。你老婆，小金，来，小金，哎，我们大生纱厂正在招女工，要不你来我们厂做工吧？哎，对，你来这儿做工吧，多好啊！对啊，现在就能登记。我们九金啊，是不会来厂里做工的。为什么呀？哎，九金倪大伯，这么好的事情，为什么不愿意来呢？城里都传开了，说厂里有洋鬼，专门吃小姑娘。走。就有洋鬼啊？风师兄啊，先将就一口，一会儿上路。哎呦，别那么客气。季之先生，风石先生，我们又见面了。西村先生，是先生。我可以坐下来吗？请自便。谢谢。吃得很清淡嘛。西村先生，我们这不是偶遇啊，您这是有备而来。是的，我是奉日本驻上海总领事小田阁下的委托到这里来，邀请两位去领事馆。小周。西村先生，我们只是途经上海，一会儿还要乘船去天津，今天时间不凑巧。对，这次时间太紧，与小田总领事的会面，还是下次再说吧。这次不仅邀请了两位先生，还有文门六子之一的文廷师、南洋公学总理何世坤、汉阳铁厂总办郑观应等。他们都是两位的好朋友吧？他们都去吗？他们不得不去。怎么着？
我们若是不去，你准备当众强掳朝廷命官吗？董先生，你误会了，我说的不得不去，是这次所商谈的事情，关乎中国乃至亚细亚的未来。虽然小国，也敢妄谈亚细亚的未来，真是笑话。冯师兄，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不妨我跟西村先生走一走。司先生，没事，你们就等在这里。放心，我们会保证纪之先生的绝对安全，请吧。诸位先生，你们都是叱咤于商界的精英。今天请诸位来，就是想让诸位明白一个道理：只有让代秦变得像日本一样强大，你们才能够生存。甲午一战，你们败了，签订了马关条约，你们很生气。可是你们想过没有？如果中国可以和日本联合在一起，雄踞于东亚，那么还有谁可以与我们抗衡？可是你们的朝廷没有这样的远见，你们的官员浑浑噩噩，你们的皇帝甚至都没有自主做出决定的权利。所以，诸位先生，希望我们能够在商业上通力协作，希望你们可以和大日本帝国一起携手共荣。久吉吉桑，你要去做什么？我要去赶船。从上海到天津，再从天津到北京，这10几天了，我就一直没吃饱过。你这么说的感觉四先生亏待你。哎，4先生怎么可能亏待我啊？是那个大海伦亏待我。你身子骨不行，缺练。行了行了，赶紧吃，吃完咱们去通州会馆，赶紧安顿下来。哎，好。玉红啊，来的正好，等雨停了，把电报发了吧。四先生，出事了。怎么了？文同和大人派人捎信来，皇上主笔亲书，降下谕旨，命他开阙回击。恩师，弟子张简见过恩师。真没想到啊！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敢来看我？现在有些人唯恐被老夫牵连，都避而不及呢。翁门6子谁人不知啊？我还怕这次送行吗？
为师没有看错你啊。老师，原以为恩师会有些落寞，没想到恩师如此洒脱，弟子放心了。不是洒脱，是轻松了，轻松了。恩师，圣人云：“正以宽为本。”而今反逆其言，方有道则治，方无道则愈。恩师能够全身而退，或是福，不是祸。哎，最近呢，城南士大夫人人自危，你有什么打算呢？恩师，张简愿做一丝一毫有用之事，不做八命九命可耻之官。也好，以免像为师这样宦海一生，最终呢，囊妾萧然，知琴书啊！来，啊，哎，这个咸丰6年，敕封状元及第。同治4年，谕令弘德殿行走。这是光绪2年，命授读御寝宫。这，恩师，记得壬辰年，会试结束，我来跟您辞行。您跟我说，如果圣意放归，你我师徒可相见于江南烟水之间。恩师，这6年前的故约，如今终于可以践行了。好，咱们江南再见。江南再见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来啦！林老伯。哎，夫人，您来啦！哎，快请进。哎，坐坐坐。哎，哎，您坐呀。啊，坐着坐着。刚干完活，身上太脏了。不脏不脏，坐着说话。哎，我给您倒水啊。您喝水。哎，夫人，你找我来有什么事儿啊？哦，是这样，我呢就想问问您，为什么不让九金进厂做工啊？哎呦，夫人，这别的事儿都好说，唯独这个进厂做工的事儿，我真的不能答应。这是为什么呢？难道是像传说中的厂里的洋鬼会吃人？我只是听说，可大家都这么传。我看您没跟我说实话，今天您就实话实说吧。如果真的为难呢，我绝对不勉强您。我只是担心啊，日后大家都去厂里做工了，唯独你们家九金没去，那你们家可就少了一份进项了。夫人，我就实话说吧，这九金啊，还是个黄花闺女，这进了厂做工，男男女女混在一起，抛头露面的，这以后怕是不好嫁人呀。原来是这样，那就好办了。你们俩出来吧。哎，来了。
九金，哎呀，快出来呀！你老伯，哎，来玉小姐，爹，九金，你这孩子也真是的，这么跑到4先生家里来捣乱了，看我回家不揍你！哎，你老伯，是我叫九金来的，刚刚你们说的话我可都听见了。照您这么说，男女在一处做工，将来就嫁不出去了？那你看，我能嫁出去吗？这不一样，这不能比，这不能比，不能比是吧？那这样吧，九金，过来，我决定了，从今天我就跟九金一结金兰。九金，往后你就是我姐了，行不？行，我看行。哎呀，按照辈分呢，兰君算是我的侄女，那今后九金也一样。待她出嫁那一天，我跟4先生为她主持婚礼。哎呀，夫人，兰小姐，这使不得，使不得呀！老汉我怎么敢高攀呀？那怎么算高攀呢？以您跟4先生的关系，我们算是九金的娘家叔婶，正好合适啊。就是啊，你老伯，九金都是我姐了，往后她不管在哪儿做工，我看哪家的小伙敢瞧不上她。哎呀，我今天真是接住了天降的福气呀！行，那明天我们九金能去厂里报名了吗？哎呀，行行，明天我推着车去送他。自签订官商合同至今，盛宣怀、桂松庆皆未履约，致使大圣沙场再陷自尽困境。原来桂松庆早已领受恶毒之命，脱手割至关机是真，资助大圣沙场是假，此人是绝无指望了。而盛宣怀已经投资别处，无心他顾，看来也是指望不上，简只能奔走沪上，重新募股，为安定大圣众股东。此事需保密，简只能报喜，不能报忧。来，你们俩也是，轻拿轻放啊！哎，小心点，这个得小心一点啊！真大哥啊，不着急，不着急。这次啊，真是辛苦你了。哎呀，总算不辱使命啊！是啊，是啊。哎，这批机器在仓库里吃了几年灰，成色怎么样啊？大的零件还能用，那些小的细密的部件吧，有的老化了、损坏了，都得更换。好的，又得花不少银子。轻拿轻放啊！开工没有回头箭啊！季直给我消息说。来这边，说他已经请了外国的工程师来安装调试了。是啊，这几天就要到了，在他到来之前，咱们一定把这些机件全都到位。明白，您放心吧。一定要小心啊！慢点，慢点，轻点放，轻点放，轻拿轻放，轻拿轻放。大家加把力气啊！小心啊，别碰着！哎，小心小心，注啊！小心小心，哎，是啊，小心。对。自从这大楼落成以后，孟生是天天来呀，喜欢看不够啊，比自己的新媳妇儿还喜欢呢。四哥啊，这是呢总接待，西边那间呢是账房，东边那间呢是议事厅。哎，你的办公室在楼上，咱们看看去。四哥啊，你上京师的这段日子啊，我跟沈大哥可没少忙活。建厂房、堆栈、公事厅，哎呦，尤其是搬运那批英国机器啊，卸船的时候那一箱箱铁疙瘩，搬得我老腰差点折了。每一样孟生都亲力亲为啊！哎呀，沈大哥也是啊。孟生啊，当时发牢骚最多的是你，真干起来最勤力的也是你。哎，四哥，要说这勤力啊，我可跟沈大哥没法比。哎，你可，哎呀，咱们这公事厅一办好啊，我往跟前一站，我还真找到了点股东的感觉。那天我往账房那椅子上一坐，哎，激动的我手心直冒汗呢。我说句心里话，跟着二位哥哥干，我叫孟生，
也算是出息了一回。来年祭祖，我可有话说了。江家传到我手里，除了开当铺，我还真办上纱厂了。听两位这么说，我都不知道是喜是悲。这次回京销假，本来是想多方联系，给咱们大生拉一部分资金，没想到呢，赶上康梁之变，连我老恩师翁同龢先生都开缺回家。唉，时局多舛呀！四哥，你别这么想。你说翁师回江南多好啊，不比北方又干又冷又没好吃的强啊。我的意思是，是福不是祸。孟生说的对，你不必想太多。不瞒你说，这几年这股东们心里都打着鼓呢。自从咱们的厂房一点一点成了规模，他们的心气儿上来了，都说还是你这个状元公敢为天下先啊，都说要跟着你好好大干一场。大生纱厂要办就办成办好，将来让通海两地的老百姓一提起大生纱厂来，都得挑大拇指啊！没错呀，四哥，咱们现在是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呀。你看啊，厂房也建好了，机器也到了，好多个家具都是我跟沈德哥从家里搬来的，现在可是不干也得干了。对，就听两位的，我们就踏踏实实在通州，把我们的实业基础打牢。饭也不吃，愁眉不展，是钱的事情还没着落。纱厂开办以来，用钱量太大，眼下就急需6、7万款子。那你都给谁写信了呀？该写的都写了，张香帅写了，刘宪帅写了，连盛宣怀我都去信了。现在是投告无门，就剩下着急了。那谁给你回信了呀？回到都回了，张香帅啊有心无力，刘宪帅不置可否，盛宣怀爱莫能助。不急不急，凡事都有个解决的办法。你先来把饭吃了，别担心啊。导演，说心里话，我真有点担心了。我担心张香帅会不会对我失望啊？刘宪帅会不会责备我？盛宣怀会不会瞧不起我呀？还有我同甘共苦的兄弟怎么办？我甚至于担心，我的强国之道对吗？你瞧瞧你，你担心这个担心那个，你就是担心太多了。我问你，这纱厂是谁让你办的？张之洞大人呐，可他调任湖广总督了。那现在谁管呢？刘坤一大人呢？那你找他去啊！我给他写信了，他不置可否啊。对呀，不置可否啊，人家没说不行啊，没说不行，不就有希望吗？过来把饭吃了，明天找他去。是这个办法哈。吃饭。
县帅七十寿辰，即值敬献楹联一副，望县帅笑纳。知道你在大生事务繁忙，不必如此多礼。哎，县帅，比起这些劳力之事，各方承诺的古今不到，更让我揪心呐。啊？官商合同之约签了许久，古今还未到位吗？多是口惠无实。眼下大圣开车在即，危在旦夕。县帅，您得帮我想办法呀！哼，我知道了。你这是借着给本部堂贺寿为名，来给我添堵是吧？我告诉你，你现在逼我也没有用，还是自己想办法吧。县帅，我现在是哭嚎无果，黔驴技穷啊！本不想为这种事情麻烦你，可是事已至此，只能证明在下无能啊。所以县帅，在下向您辞去通海商务局总理一职。开什么玩笑？不允！在此不允！记此。你从通州跑来，是来要挟本部堂吗？县帅，不是我来要挟您。那陆润祥在苏州办沙场，一年得到2次朝廷拨款，各10万两，这尽人皆知吧？同是办沙场，为什么我不能得到一些屁用呢？这叫厚此薄彼吗？这时想不通啊！哎，县帅，看在继职办厂3年，未去行受封文，一心一意只为国家商务的份上，切莫动气啊！是啊，张继直，我告诉你，苏厂、通厂、本部堂一体爱护，绝无厚此薄彼之说。那这样吧，我修书一封给盛宣怀，替你向他讨要些银子救急，但是他给与不给与本部堂无关。继直代大圣谢过县帅。那你还辞吗？回大帅，不辞了。詹姆斯先生，离原定开车的时间没有几天了，那么多机器都没安装完，你怎么有心思喝酒啊？我已经下班了，现在是我私人的时间。你能不能加一加班？你放心，你加班的时间我们会付你工钱的，但是一定要把机器安装好，保证我们如期开车。下周我要回国了。回国？汤姆斯先生，我们是有合约的，你要把2万锭机器全都安装完才能回国的，你不能不遵守合约啊！不尊重合约是你们，是我们。你签了合约，你不能不认账啊！你们没给我工钱，差很多。没给够你工钱，这怎么可能啊？江东说他没钱，所以我要到嘉宁商务局告你们的状。江董说的。汤姆斯先生，我们在资金周转方面可能是遇到了一些困难，但是你放心，我们欠你的钱一定会给你的。求求你就加加班吧，辛苦一下，把这些机器全都组装起来，保证我们按时开车。你要知道，我们如果不能如期开车，那我们大生麻烦就大了。多辛苦辛苦，帮帮忙吧。好，我再签新一次。好，谢谢你。那事情先我不干了，我累了。
啊，季直兄，让你久等了。盛大人，来坐坐。我正在喝您的英国茶呀。但是我总觉着呀，这个英国茶它不如我们狼山桂花茶。下次我给您带些尝尝。季直啊，什么桂花茶就免了，以后只要不给我出难题，我就烧高香了。盛大人，不是我给您出难题呀，我们大生现在的确是到了最危险的关口，那我才舍下脸来再次求您呐。你的情况我都听说了啊！当初你要办沙场的时候，我就跟你说过啊，商场如战场，不像做学问那么简单。可你不听啊！你要杀鸡，可你自己吃不下来，我帮你领走了一半啊。你要脊骨，我要将郭华茂介绍给你，可以说是做到仁至义尽了吧？多谢盛大人，您领走一半杀鸡的确不假。可是剩给我那一半多有损耗。您也介绍了郭华茂入股，可是郭华茂的股金至今没能到账一半。您说我现在再来求您让我脱困，也不为过呀。你还有什么事儿，尽管说。盛大人，世纪之前，我至少还缺20台粗杀机。这么多？好。我借给你，多谢盛大人。那您看郭华茂这个股金呢？至于你跟郭华茂之间的事情啊，还有股金的事情，你自己跟他去谈。在商言商，如果我在中间插这么一杠子，恐怕有些不妥。你说呢？盛大人这样说，我也无话可讲。那这个事就这么定了。我还在开会，就不留你了啊。好好。先生，您的馄饨好了，慢点。来，吃饭。玉红啊，你干嘛呢？数钱呢。四先生，咱钱不够了呀。玉红啊，来，放心吃你的饭。明天啊，你去报馆登一则告示，就写状元张简要卖字，有缘者来求。不到20个字，100文钱够了。那咱房费就不够了呀。放心，告示登出去，自然有人会上门求字，银子就有了。哎呦，四先生，这太冒险了。那咱住哪儿啊？一点不冒险，十拿九稳。吃饭。岁在己亥，沙场资金困局仍然未解，万般无奈，简知函盛宣怀择其失信，复求5、6万金周转。盛某虽再三承诺，但不见分文。简再托刘坤一转还，盛某仍百方推脱，近日竟渺无音讯了。简于沪上奔走日久，旅费耗尽，无妨，那就登报卖字。哎，这幅还可以。四先生，何止可以呀？您写的字好，那就是便宜了那些买字的人。哎呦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说呀？啊，我没有，我说不出来什么文绉绉的门道。但是啊，我这一晚上我看得出您写的每一个字，每一幅，都不是随随便便写的。哎，那是自然，人家花钱买字，咱们岂能对付？哎，不对，一红，你还是有什么话要说啊？哎，先生，
那您就莫怪我多嘴了。您堂堂一个状元，干沙场看那些富商的嘴脸还嫌不够，您还在客栈里边卖字。